在多事些情中，虽不知去处，心不懂归路，都是些糊涂虫。天不如人意，人不如心意，何必去下定义？我们都是平凡的好人，痴心凡心总会有。我们都是平凡的好人，良心最贵重。我们都是平凡的好人，痴心凡心总会有。我们都是平凡的好人，良心最贵重。我算是啊被您看准了。这件事儿您要是交给小圆儿，他一准的不答应。他总仗着读过半部《论语》，嘿，说自己读过圣人书，这也不干那也不行，嘿嘿，一副酸相。哼，我就不一样了，哼，我什么也没读过。圣人啊，对我是一点用都没有，所以啊，这钱我收着了，收着。我当时长了个心眼儿，我们掌柜的卖货从来不避我。那天的东西，为什么说卖得痛快呢？啊，一口价儿。我们掌柜的说了个10000块，陆大人都没打磕本，没还价，银票就拿出来了。10000块。哎，二爷，那天您卖给我们掌柜的是多少大洋啊？啊，哦。差不多，差不多啊！哎，喝着喝着，哎哎，吃菜。买买买买，一买一卖，会有10倍的赚。谁能想得到呢？一个碗。装满满一碗金子也就卖这个价儿啊，10000块，这钱从哪儿算也算不到那儿去。古玩这行真像说的那样，虎穴龙潭不得擅入，我这个漏被刘掌柜的给捡大了。我说，哎，毛才啊，这陆大人哪来的那么多钱呢？他是不会还价啊，还是傻呀？他才不傻呢，听说他是给欧罗巴州那边的博物馆专收中国古物的。您想想，欧罗巴八国联军全是从那儿过来的，光卖咱们大烟就刮走多少大洋啊。哎呦，不在乎，有的是大洋。您觉得他买贵了，他再卖给欧罗巴不定多少钱呢。老蔡，你说这陆大人他想不想要这路货呀？想啊，指定想。琉璃厂是这样，好东西什么都不怕，就怕没好东西。老蔡，您这是干什么呀？改天呐，你去跟那个陆大人说，啊，
就他那天买的定窑啊，是一套中的一只。这一套啊，连盆带碗加盘子，一共24头。而且啊，每头的画花都不一样。这套东西啊，原来是宫里的。也只有贝勒爷这样的爵爷家才有啊。啊，改天你带他来，让他到贝勒府开个眼。啊，这点事儿我一准能办。你也别这么客气，说件事儿就给份钱，你好像我真有这么坏似的。哎，你不坏，跟你们掌柜的比，你算圣人了。哎，我怎么听说金贝勒府给没了产了？哪儿还有金贝勒府啊？没了产是不假，这没了大府还有小府呢。啊，金贝勒这样的人家就只有一处房子？切，喝喝着。伙计，来给满上啊。来了，给您满上。那晚您还是匀给陆大人了啊？这条街上再没谁能开出洋人的价来了，琉璃厂一多半的生意都是他们给抬起来的，还各有各的喜好，什么人好什么。这陆大人呢，就喜欢那瓷器。做买卖，你得耗着人家的脉。掌柜的，贝勒爷看来不喜欢洋人。那就由不得他了。不喜欢洋人，他喜欢钱呢，一个子儿都少不了他的。哎，这毛才他上哪儿去了？哦，说是去一个人家看货去了。哼，他能看什么呀？回头告诉他嘴严点，要不然剩下那几件玩意儿，怕可是到不了咱风衣阁了。哎，老梅来，老梅来，你怎么又来了？说你拿不起来，一点都不假。生意忙，得挣钱呢，不挣钱，我拿什么赎你呀？赎不赎，还不是一句话的事儿。这回可不是白来，钱挣起来就跟那大车轱辘转起来似的，挡也挡不住，挣烦了算。这点不多，就当是开头，过不了多久，咱俩就办事儿。你个伙计，哪有挣钱的路啊？我告诉你，缺德吧你！杀熟吃生的，当心噎死你！哎，不杀熟我杀谁去？要不然我先杀你。德行。掌柜的，嗯，听说金贝勒家这路活多了，就这一件儿就让风衣阁赚了一票。古董这行啊，要说没货就是没货，一有货它就不是一件，一出就是一窝啊。前些日子从慈溪来了一伙人，拿的是上林月窑啊。哎，那真是见不着的东西啊。冯一阁要会做生意的话呀，哎，这回买主可得为好喽。他要是只是见着小利，那就是一件货的买卖，没后劲儿。咱们也去找找金贝勒，出个大价。可遇不可求的事啊，古玩行这呛起货来啊，哎，得利的不是咱们呐。在买卖行里都一样，是谁的就是谁的，写着呢，着急都没用。哎，静观其变吧。哎，那东西你看见了？
我没看见。是真的定窑？听说是还带着毛刺呢。哦，那只有宫里出来的，在内务府啊多年积压的旧活。有毛刺儿不一定就假。哎，要是真定窑出来了，我这只碗那就该收起来了。这他卖他的，您卖您的，您这不也是真的吗？我跟别人说是真的，你跟我也不少日子了，你怎么一点也赚不过来呀？做古董这行，说是真东西，你不妨先把它当假的看，从假的往真里头推呀，谨慎。从真的往假里头推呀，贸然。哦，他陆大人恐怕没这个学问吧。哎呀，你现在可不能小看了这位陆大人呐。啊，现如今这位陆大人，他不敢说是一个整行家吧，他也算是个大半个行家。哎，就你们俩比，他比你强。怎么，不服？嗯。哦哦哦好嘞。咦咦咦咦咦，太太，什么事儿啊？等我一会儿。您这是上哪儿啊？太太，转过去。太太，太太，太太，怎么了？老不出来，一出来，觉得什么都好。该回了。我是什么太太呀？说好听的，是人家的外室；说不好听的，就是件玩意儿。你在北京有亲戚吗？没有。学习的时候有个师傅，也死了。我也是一个亲戚都没有。没亲戚，我原想有没亲戚的好处，就什么都不惦记了，什么也不怕了。可这两年一过来，觉得真孤单呢，连个想把心里话说出去的地方都没有。每个月我都来趟白云观，
我跟后殿宋子娘娘说的话，比跟世上谁说的都多。能觉出来，你捏了那么多泥人儿。说是能孤单下去，青灯古影的，一个人就一个人了，其实真难。不管什么样了，也不想离开人。没有活人，就捏点泥人吧。想想，也怪不搭调的。哎，你看看我这朵花是不是歪了？正着呢，什么时候戴上的？一直放在车里，喜欢就戴上了。太太，该回了。您慢点。现在身上哪还有什么值钱的东西？就刚卖了一只碗，这两天也花得差不多了。怎么就忘了带几件东西出来？别着急，待会儿散了戏呀，咱们到后台看看就行了。小碗好样的！好，过瘾。今儿可真新鲜啊，什么东西都不往上扔，白白的喊一声好。他这一白喊不要紧，今儿晚上的多一处啊，算吹了。哎。你管什么改朝换代不改朝换代的，跟你有关系没有？心里装的事儿还不少，想想眼前吧。今儿晚上你吃什么？哎，怎么没关系啊？俗话说精民三品官，天下的事儿京城的人不管，谁关心啊？居庙堂之高则忧其君，处江湖之远则忧其民，是进一忧退一忧。忧忧忧忧，你忧去吧。顶烦你这路人，唱戏都唱不好，怨工怨工，哎，你一辈子都演怨工吧？哎，怨工，怨工怎么了？怨工还识俩字儿呢，不像你丑，哎，不是花子就是立本，真是演什么像什么。这国家都要完了，你还夜宵呢？你他妈报销去吧你！哎，你他妈小子敢骂我，我先让你报销了。哎，该报销的是你，这路人哎。国家兴亡，匹夫有责。像你这样吃了上顿想下顿的主儿，哎，我告诉你，死一百个都不多。哎，你小子敢动手？怎么着？你怎么着？你打人呢你？啊，二位，这是怎么着了？你啊，这台上全武行刚完，后台又大打开了。你们这唱的是哪出啊？贝勒爷，您别拦着这小子，我让他吹胡子瞪眼。今儿啊，我得封了他这张臭脸。你看这小子。好了好了，算了。哎呦，金爷，五宝还劳您上来了。甭管他们，都是让窝头给他们撑的。走，咱们上后边坐会儿去。瞧瞧瞧瞧，哎，金爷，哎，金爷您坐。嗨，遇上了哪能不管呢？赶明我不是要跟喜子学活捉三郎吗？是不是？哎，喜子，跟我说说怎么回事。哎，对了，要是为了甄姑娘，我可不管。凡是我能做主的，都跟我说啊！别说了，
说出来让您笑话。哎，说出来我听听。哎，没什么可笑的。贝里，这小子知道您今天来听戏，打一开始啊就惦记着您往台上扔东西。哎，他觉得这东西一扔上来，哎，这堆出的夜宵就吃上了。我告诉你，我就看不起这下三滥相，这不是给咱京城梨园行丢人吗？哦，我当是什么事儿呢？不就是为了顿夜宵吗？啊？你们大伙儿想想，金爷我什么时候听戏空口光喊好来着？啊？今儿啊，我改了个习惯，虽然没往台上扔东西，现在不是把我自个儿给扔上来了吗？啊，金爷，您千万别听这帮杂嘴子们胡沁，真是没良心的。要不是金爷，我们这几年怎么能在庆和楼唱戏呀？哎，早不知在哪个码头上喝西北风去了。金爷，嗯，今儿这话您千万别往心里去，您能来听我的戏，我已经十二分的感谢了啊。咱们到后边坐坐，说会儿话，我那儿有上好的香片。哎，且慢，我这话还没说完呢。再说了，劝架得劝到底啊，何况这事儿好像跟我还沾那么点边儿啊。我刚才说了，我今儿个是把我整个人给扔上来了，可不知道你们几位能不能接得住，养不养得起我。我好歹是个爷嘛，所以不算太讲究，早上得新鲜奶酪加果子、精米粥、虾油小包子、桂发祥的大麻花外加豆汁一碗，中午咱就随便点，得有四六二十四碗的席面，酒是双喝剩的啤酒，喝了省得犯困，晚上就少点精点，有个鱼翅席也就打发了。这酒得莲花白或者是泸州老窖，不多就喝二两。所谓一口京腔，两句皮黄，三餐佳肴，四季衣裳，哎，最普通的北京城里老少爷们的活法吧。啊，怎么样？啊，你们几个谁养得起我呀？啊，把我接家里头去吧。啊，也算我没有自个儿把自个儿白扔上了一回。啊啊，没有啊，这回我算扔瞎喽。得，扔瞎就扔瞎了吧，没人接，咱就再自个儿走下去，啊！可话又说回来了，人走下去了，这银票我可不能再带下去，要不然，起的那夜宵怎么解决啊？啊！徐儿，啊，就这点了。嗨，你拿来吧你。啊啊！哎呦，哎呦，谢谢金爷，您一来我们啊，够吃夜餐的了吧？啊，金爷，你这么惯着他们呢？嗨。好不容易来一回，这算不了什么。我要是不惯着他们，这北京城里还有谁值得我惯着呀？啊！好了好了，我得走了啊。这面子嘛，回去的车钱都没有了。送送您，送送您。爷就是爷，怎么蒸怎么煮，他都变不了。
太太，太太，要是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就先回去了。晚上您自个儿多精心着点，明儿我一早就来。没事儿，你走吧。哎。哎呦！太太，您没事吧？啊，是我的脚崴了。哎呦！太太，太太，您怎么了？哎呦，没事儿，我脚崴了。别乱动啊！我来了。哎呦，太太，哎呦，要紧吗？啊，没事儿，我下炕下急了，没事儿了。哎呦，来，我看看。哎呦，哎呦，这么吧，我去叫大夫去。啊，别去，你看这大碗碗色的，不至于。要不，我给您揉揉。啊，不用了。那。没什么事儿的话，我就走了。哎，你别走，你走了，我一个人害怕。那我就不走了。这不常走路啊，还真没觉出来庆和楼离西城这么远啊！爷，要不咱找个石墩坐着歇会儿？哎，不不不不，累倒不累。哎，吃馅饼了，我就是想啊，光管了别人的夜宵了，自己那份夜宵都给出去了。轩儿，这街上的馅饼。可有日子没吃了啊！把银票子给人了，嗯，拿什么吃啊？再找找，没了。你再找找。嗯，哎，爷，嗯，你真有福分，还有四枚。你小子有个俩钱的摆谱。哎，两位爷坐。嗯啊。给您，哎，谢谢了，给。嗯，好吃。嗯，嗯，哎，吃。啊，雪儿，你说说我这脾气，我到底是怎么回事？我说不太好。你是不敢说，就你掏银子那样，我就看出来了，心里说着我呢，死要面子活受罪。嗯，没错，我金宝元一辈子讲了一辈子的面子，到什么时候你要是不让我讲面子，你还不如把我给杀了。哎，这样好不好？我也知道不很好。上次出门逃还豆沙，给了我一个大教训。贝勒爷怎么着，拿你的名号连碗豆沙都换不来，你还讲什么面子？你还有面子吗？徐二，哎，回来我一宿没睡，打算讲实际了。哎，要不是第二天碰上个哈二爷，背不住我这毛病，我就改过来了。我说徐二，我这辈子就没那么觉悟过。也许是老天看我还不到时候吧。
哎，第二天偏偏让我碰见了哈二爷。哎，你说，就是从茶馆到菜馆这么段路程，啊，我原来那感觉，哎，我又回来了，全找回来了，架子又端起来了。人是那么好改的吗？胎带的毛病，这也不是什么大毛病，咱只要有，扔也就扔了。嗯，这话我爱听。徐二，比如今儿这银子，花出去我才痛快了，我就是走着回去我也痛快。要是没花这钱啊，嗨，你非把我闷死不可。我是啊，爱看着人高兴，人一高兴。我就高兴，这一边的高兴了，还有一边可能就不太高兴。你和哪边不高兴？金安他们呢？他们可能等着咱们晚上回去给他们带吃的回去呢。嗯，会坏了，把他们给忘了。你兜里还有钱吗？这回可没有了，就那张银票，还有那几个铜子儿。把你那馅饼给他带回去。啊，哎，掌柜的，您给张纸。哎，好嘞。哎呀，雪儿啊，哎，卖碗这事儿啊，心里啊总觉得不是个滋味。没钱了也没别的法子，今后呢，咱们能对付就对付着啊。爷，嗯，您累了吧？嗯，累了，坐着歇会儿。哎，哎，哎，我正要跟您说这事儿呢。嗯，我从风一哥那伙计听说的，咱那只碗他们卖给一个陆大人啊，是10000块呀。嗯，不多，做买卖嘛，他总得赚点儿。哎，咱卖他多少钱？咱？嗯，嗨，1000块。1000，他赚了10000多，9000，啊，对对，9000也不少，这刘掌柜他可够黑的啊！啊，这话又说回来了，做买卖嘛，谁不想赚钱？他赚那是他本事，咱要再卖，咱就卖高点。嘿，这回啊，咱就不卖他了，咱呐直接卖给那个陆大人。哎，这事儿我可不干啊，我不愿跟洋人打交道，对不起老贝勒爷。好嘛，外边传出去了，说金贝勒把家卖给洋人了，你说这叫什么话呢？哎，卖给风一阁不等于也是卖给洋人了吗？那不一样。再说了，我跟他做买卖上哪儿谈去啊？我不能在大街上做吧，要不上金安的小屋里去，那还叫贝勒府吗？贝勒爷，我正想跟您说这事儿呢。哎，哈二爷不是还空着所大宅子吗？要不咱先住进去。哎，做买卖的事儿您甭管，您就是做东吃顿饭，其他的事儿啊我全都办了。哎，放着好好的钱咱干嘛不赚呢？再者说了，咱不都给洋人真玩意儿，真真假假咱搭着卖给他。哎，这也算给老贝勒爷报了回仇。这事儿我听着怎么那么不堂正啊。哎，不过话又说回来了，短银子这架子就得缩一缩。想着金儿他们几个饿着呢，真觉得对不住他们。哎，事儿你安排吧，买卖上的事儿我不管，吃顿饭还可以。哎，这吓我一跳，这怎么还个人呢？这是，你还吓我一跳呢，睡得好好的，把天都睡破了。嘿，你睡你的觉，我们坐着闲聊天，我们吹什么了？我们还没吹呢，也就是我见过点世面，
要软点，早被你们吓着了。得，贝勒爷，咱不跟他一般见识。天快明了，咱走吧。走。什么九千一万的吹牛？脚还疼吗？我的脚早没了，现在就剩下心了。不信，你听听。你呀，我听听。卖碎花的，哎，你怎么又挑起水来了？咱俩还是有缘哈，有什么当不当的，您多担待啊。我就在这儿，有空来啊。我就在丰衣阁。哎，小伙计，小伙计，你认识他呀？啊，认识，他是个卖碎花的。他现在呀，在小宅门里啊吃软饭呢。大妈。什么是吃软饭？嗨，吃软饭你都不懂啊！这吃软饭呢，哎，就是靠娘们养活着。那小宅门里住着俩女的吧？就她一个是男的。对呀，她呀，姐姐住在那儿，她姐在人家当老妈子呢。真的？真的，我早就见过。我说这趟街上啊，哎，也没有这么大胆的人呢。大妈。您怎么什么事儿都知道啊？闲的，闲的，是不是一闲事儿就多呀？没错，就为这事儿，我都着急上火，起大燎泡，这不都不下去。嗯，来吃花生，来来来，我来拿着拿着，我不吃。哎呀，别，这是我家的。哎哎哎，袁大啊，开门怎么开街对面去了？我回去了。哎，您慢走您的。哎，您看看这个。这小伙子，丰衣阁的，跟街坊有个笑模样就行了，别多说话。言多必失，话少事儿就少，图个清静。哎，掌柜的，早。这不，你们俩都在这儿。最近铺子里没有什么买卖，小袁来了以后，活儿就闲下来了。啊，我不是嫌用你们俩人多，两个人有两个人的用处。古玩这一行，一是能坐得住，啊，再没买卖也得坐得住。今儿没买卖，明儿没买卖。后天就关张了，那不是干古玩行的，那是开油盐铺的。俗话说得好，没有不开张的油盐店嘛。这是坐得住，再有一个得走得勤。光在北京城里走不行，你想想啊，北京城才有多大呀？琉璃厂就是从乾隆爷那年兴盛起来的吧，到现在也有100多年的历史了，做了100年的文玩字画的买卖，北京城里这些东西卖来卖去的，能经得住几折腾啊？东西呢，实话说吧，都是外边来的，一个靠外边人往里送，一个靠里边人出去收，这一收一送还不一样，送东西来的大多是行家，送来的东西必然就贵，收了他的东西，也不是不让你赚，
有个三成的力就算大力了，而这出去收就不一样了。你要他的东西，他并不知道这东西是宝，当个废东西卖给你了。听着听着，这东西啊，回来的力可就不是十倍百倍的翻呐，它是一万倍十万倍的都有啊。琉璃厂这条街上哪个铺子不是这么做买卖的呀？不这么做买卖，现在这么萧条，他还能维持着？那是、啊、那是。好了，多了的话我也不说了。明儿个小圆儿出去一下。本来我想应该是带着你去趟趟路子，见识见识。这不，金爷那儿的货一时还上不来，咱又不能撒手。其实也不远，去山西平遥一带看看有什么好东西能收回来。山西、安徽，按理说多山少地是个穷地方，穷地方留不住人，就出门跑买卖。自古晋商、徽商都是很厉害的，跑买卖跑富了，就买好东西往家里运，盖高楼大房，盖了房得要摆设啊，就置上好的红木家具，买值钱的古董。所以这些地方别看偏远，好东西多着呢，假东西它也多。不要不要紧，你看一看，哎，好东西。你看这个大箱，哎，看这佛字啊，谁呀谁呀？看看这个款，嗯，好东西了。哎，您是懂行的朋友。哎，这个这个咋样？哎，不要，啊，你看看，哎，好小子，小子，贤秀，哎，这又大的，你看，这个够大不？啊，多美的！二妹，哎，这是做的，那几碗卖卡吧？你看多了的嘛。您这是改过口的吧？哎，没有没有没有，绝对没有，这是出土的，你看一下啊。您呐，这是改了口又上窑烧的。哎哎，是这，给你便宜点咋样？便宜点便宜点，你拿。不要不要不要。哎呀，如果要是没改过口，便宜我就要了。哎，您看看啊，您看看啊。俄这没有假货。哎，这是真的。啊，家里传下来的啊，卖的便宜了啊，一百块钱让你拿走，到厂里就卖个一千了啊，怎么样？你看看啊，都是真货，谁要你？大明的，哇，罐儿，是吧？老小面了，洋洋面好。这还有臭呢，嗯？哎，老板，你这有毛病。哪有毛病啊？你看啊，哎，今儿个出门忘看黄历了，丧气。家里有真的，拿错了，拿出个假的来。你家在哪儿啊？远了，在山里头呢。哎，你带我去一趟吧。我带你去。为什么？有的人啊是眼毒嘴不毒，他看明白了不说。你这个人是眼毒嘴也毒。看明白了还瞎得的，跟你没法做买卖。你要是不造假的话，咱买卖不就做成了？那不造假我吃啥？原本这东西就是个玩意儿，你们城里人摆着没事儿闲着玩的。哎，这真的假的又能咋得了？你造假还造出理来了？告诉你，我也是个农民，也不是北京人。你要是饿了，我给你一个假窝窝头吃，你能吃下去吗？再说了，城里人也不那么傻，就你这玩意儿，想蒙人，人家非揍你一顿不可。哼，造假造的，丢了人命的，不有的是啊。得，我走了。哎，你等等，你看看这个，帽筒子，真正的宫里的东西。放官帽的，哎，你听听，一点毛病没有，哎，我便宜了，我不要，哎哎哎，你看，哎，这都我便宜了，不见得，
前尘几散，花开有几度春，能了无遗憾。让爱永远，让心眷恋，让欢乐到达你梦过的地点，让爱永远，让心眷恋，让欢乐停留你永远年轻的感觉。谁擦亮这一幸福已沉醉中的脸，轻轻地闭上你的双眼，梦里的颜色是不是